今天就算没有他，我一样不会喜欢你。凭什么？我哪个？哎，苗里，苗里，你的脚好了？你一大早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怎么啦？那么严肃？你自己看。你给我看这个干嘛？你之前不一直说我污蔑你吗？所以呢，你要说什么？那天你问我要我的 ID， 也是为了查明这个视频的来源是吗？就这么点破事而已，你还至于真去查呀？我告诉你，之前的事我就不跟你计较了，但以后你给我离汪澜远一点。你就那么喜欢他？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，今天就算没有他，我一样不会喜欢你。凭什么？我哪一点比不上他了？你不用跟他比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再这样做了。苗里，苗里，我只是想跟你说清楚，我喜欢了你3年了，难道你一点都感受不到吗？这3年来，我在你身边，我做所有的事情我都小心翼翼的，因为我生怕我做错了什么就会让你讨厌我。可是为什么？为什么到头来我做什么都还是错的？你就不能把你对他的喜欢分给我一点点，把你对他的关心也分给我一点吗？有些事没有办法，就是没有办法。不好意思。娇娇，你怎么了？有些人不值得你伤心，有些人才值得你喜欢。滚蛋！我告诉你，就算他不喜欢我，这辈子我也不可能喜欢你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去问他。苗里，你别欺人太甚！早啊。早，学长早。你又起晚了，你不用上课吗？你一大早上就开始教训人啊？这给你。正2吃要凉了，我先上课。什么情况？今天太阳在西边呢。哎，这算是在一起了吧？算吧。算吗？当然算了。送早饭，还在宿舍门口等着，这是标准套路。哈哈哈哈！终于妥了，好感动哦！突然有一种送女儿出嫁的感觉。10月怀胎，瓜熟蒂落了。你这小脑袋想什么呢？那就是情到浓时，水到渠成。吃你的爱心早餐吧！哈哈哈哈。你们2个能不能和平相处啊？谁要跟他和平相处啊？看到他就烦，讨厌！你不能老这么针对人家。再说你还养过人家，是不是？现在这么讨人厌，就是因为以前打得太少了，缺乏管教。嘘。哼。
那天我看你们小团在说什么，到底发生什么了？苗里怎么了？就是那天我看到有个人，好像要对苗里做什么。做什么？不过你也别担心，刘云和皓月已经知道，他们说会调查清楚。希望是我看错了。怎么，这么久没见，不认识了？前锋长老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怎么就不能在这儿呢？你带着狐族的宝物偷跑出来，不该跟我解释一下吗？长老既然已在这儿了，想必也应该知道了。他曾经与我有恩，狐狸只想来报恩。那日在度假村，王兰见到的人是您吧？看来这几个小仙也在这里。他们知道我了？他们已经在调查了。长老找苗里做什么？你到底想怎样？该用到你的时候自然会找你，不该问的就别问。哎，不过别怪我没好心提醒你，一定要小心先祖。哎，长老。